记者王俊忠台南报道，台南市连日豪大雨导致社区产生许多积水容器与积水点。市府登革热防治中心从6月1日至14日，在各社区幼卵桶共收集到86436粒斑纹卵，吁请民众在雨势停歇后，立即寻导、清、刷、清除容器积水，避免积水滋生病媒蚊。南市登革热防治中心主任陈礼表示，此次降雨可说一则一喜，一则一忧。喜的是降雨让台南疏解缺水危机，忧的是降雨后产生的积水容器及积水点，若未在1周内及时清除，登革热病媒蚊会大量繁殖，让社区传播登革热的风险增加。防治中心统计，在各热点社区布设的幼卵桶，从6月1日至14日共收集到86436粒斑纹卵，显示目前病媒蚊繁殖活动力强，尤其社区民众开辟使用的菜园都会放水桶储水。经疾管署南区管制中心巡查发现，已加盖或铺细纱网的储水桶，仍发现约20%水桶滋生病媒蚊孑孓，提醒民众储水使用时，需每周将水桶倾倒并刷洗内壁，再加盖或铺细纱网，才能真正防止孑孓滋生。卫生局并提醒市民，台南市从106年6月26日起，针对查获阳性有病媒蚊孑孓滋生源者，一律依《传染病防治法》第25、70条规定处罚还3000至15000元台币，无改善期。此公告今年继续适用，请市民勿轻忽。